殊不知你回去吃一顿饭，你怎麼思想去用改造？你怎麼郭建明還有那麼大的魔力的？啊，我替你做不甘啦！郭建明吃一顿饭，我救他。好，我是替你打抱不平。啊，来有样看样，无样家己想啦。我跟你讲，不是台湾人奇怪，是民进党奇怪。对着你表达这个惯情就对了吼，我是感同身受。郭总统的性我太了解啊，伊这个人就是安那，胆惊死，房惊飞嘛。我这胡林波介绍了台湾人爱死嘛。主席，我请郭部长。请郭部长。继续。郭部长。院长你不用了。这个桂林哦。要坐在那里睡了啊。委员好。部长你好。你好。你辛苦。啊。出国几日？八天。八天哦，辛苦。我请问你，赖总统聘请你的时阵，敢有甲你讲核能发电袂使讲？无安尼讲，伊无安尼讲嘛吼。啊，你嘛是一个企业，咱南部囡仔迄个勇气，勇敢面对台湾现在能源布局的困境。这个困境是大家拢理解。哦，那如果用意识形态灌注伫这个困境内底，变作你我都拢无啊多理性，伫这个国会殿堂来探讨。所以打开始。到院长带领着恁这团队来的时阵，我充满唔忙啊！哦，这无同款啊！这 DNA 甲民进党的迄个意识无同，这台湾有救啊！那个殊不知你回去吃一顿饭，我操！你怎啊思想去用改造？你敢会郭建明啊有遐大的魔力咧？啊！我替你做不甘啦！我嘛是做过企业啊。哦，如果一个企业界的人都无法度诚实面对着伊家己的人生，甲伊所言的一切，迄个企业是无唔忙的啊，嘛无前途啊，嘛袂当受到社会大众的认同。总统成立三个委员会。伊内阁形成一个月的时阵，伊甲你宣布三个委员会。我这清德兄实在讲的，足惨的啦。安尼拄啊，甲一个倒院长扶起来，踮咧红桥倒顶伫遐地摊，跳过人过，啊来有样看样，无样家己想啦。大狗爬墙，小狗趁样，我即嘛甲你讲。倒院长伫四天前，伊也是宣布一个经济发展委员会。你人阁无伫国内，好，我是替你打抱不平，所以我今仔无请伊起来。谢谢委员哈，这个部分哈，我想所有的这个大家哦，这个咨询委员的意思，就是讲形成一个大家共识啦。我了解啦，吼，有委屈你也无方便直接讲啊。我听讲伫这个国外会中间啦，吼。大概已经四十天，你是倒一日甲倒院长表示你对这个职务哦有惯勤的想法，你怎是甲表达的？我想，阮这个团队吼，拢是做伙啦，我随时拢会使甲院长报告，随时会当得到院长的支持。你倒一阵啊，因为人甲我讲的嘛，我认为讲受到委屈。你应该勇敢来面对啦！你应该就是讲用你的专业，甲用着你对台湾现在陷入这个困境，大家拢要啊！我想讲你去到美国较敢讲真话啦，吼！哎，个台湾人真奇怪，吼！啊，要食电，无要用发电；要啉水，无要用汽水库。我甲你讲，唔是台湾人奇怪，是民进党奇怪。阮拢做务实的面对这个问题啊，所以对着你表达这个惯情就对了吼。
我是感同身受，我会当理解。但过外会尔歹看，你阵若表达咱即个内阁足紧的帮了，因为我已经甲院长讲过啊，赖总统的事我太了解啊。伊这个人就是安那，定惊死，放惊飞嘛。甲你骗下来，更唔敢让你大力去做代志，嘛个你对伊有一个误判。我唔知影，我安尼甲你讲，你内心爱体会啦。伊希望你就是替伊去突破这个新主牌。结果你打开始袂歹哦，伊对你的风评嘛袂歹，这个部长无辜负我用伊的苦心。结果你一个突破无两个，含郭建明食一顿饭，我救伊，那就表示你无了解赖清德。其实伊聘请你来做部长，就是希望你去突破。你会当当偌久，那是基础啊。你去突破，予伊有空间来调整整个国家的能源政策，安尼你对台湾提出贡献，这是你最大的功能。如果你若是回来去恢复零的新主牌内底，安尼这个部长伊就无需要你啊嘛，对无？伊就凊彩叫民进党安尼完美化继续做落去啊。所以要赢你的精髓伫遮，伊无去体会到，所以才会造成这一个外月来迄个矛盾。部长你看完啊，你唔免点头，我知影你为难呐，啊你也无不政治伦理，你也不便伫遮表达这啦。有要继续拼无？咱即马讲虎林三厂嘛，七月到，那古啊院长咧讲讲啊，你着法律来修改，我依法行政，我嘛在，你嘛依法行政，我嘛依法行政。那恁无一个态度，经济部愿意针对这个法提出你的版本无？一句话，经济部呐，准讲咱啊大院呐，准讲通过这个啊，唔免大院通过，我要修法，你有要消停？我讲。你袂使拢靠阮啊！你摕阮的拳头要去争石狮，对无？无啦，哎，我是无差呢。委员，委员，我甲你报告。我敢甲你小听呢，但是你敢让我听无？谢谢啊！我相信应该会让予你听啦。你敢让我听就对啦。当然是我。所以你，你话安尼讲就给顺嘛，对不对？国家为国家为百姓来做代志，我当然是吼。所以这福建无继续了，台湾人爱死嘛。讲较歹听，要发展啥？我讲啊，较早咱徛多摆是。吃李航亭的，你看我差不多变迄个会啦。李航亭的，你捌徛过无？捌啊。咱南部对无？李航亭的。威斯巴。好对。你还佫知影威斯巴？吼、嗯哦。啊来，较食高级的。我甲你讲，起码拢食电的。哦，多摆也食电，车也食电，家庭用品也食电 ，AI 也食电，机器人也食电。啊！你当下当下搞太阳能发电，用相片你看一下。院长，你会使起来啊？请你。来，左院长，请备询。部长，你辛苦委屈了，但是爱坚强啊，一定给你听的啦。谢谢。院长。是。你这是世界第一名，国家第二十次2023年。摄影比赛地方组的冠军呐、啊，这张相片全世界大家看到足恐怖，在阮台南六甲太阳能发电的官商勾结，我一直甲恁讲，啊，你拢甲我讲有办，你若唔是袂使发电太阳，阮南部人无人排斥太阳能发电，你听好无？是。台南第一名，屏东即马要第二名，要过阮台南啊！你即阵毋知有等于放尿看者无啊？迄创甲农民是要哭无目屎啦！哦，我甲你讲，即个勾结伫倒，伊就是因为咱国家为着要发展，无道理，咱要发展，咱得用政策来甲支持啊，对毋对？这合理啊，可是伊利用咱政策。模糊的空间，河流顺便空。我跟你讲，农地买袂免税，你知无？院长，好、嗯，伊、哦、用农地买袂，然后用假的实价登记。比如讲，我跟你买2亿，
我登记六亿，结果农民呢，伊是免税。那么免税了，这个登记六亿叫做实价登记，伊实际付两亿尔。啊，若我公告交发布报告，无再调查，叫伊包起来。六亿银行借偌济，会当借四亿八。上含慢的就对了，会当借四亿二啦。咱的银行是专业配合，啊，谁那银行要借四亿二？银行卖了，因为伊讲未来二十年发展的收入会当摊平啊，所以银行无风险嘛。过来，伊的设备银行同款会当贷款啊。安尼居民就先伫咱公司、咱的国家买两亿，伊就先付两亿五转去。院长啊，你甲我讲，我甲你讲的是讲过去的交接，甲你倒英台的内阁完全无关系。我马上甲你转因啦，但是你若无查，就变作包庇，你都有关系。会查，会查，肯定会查。会查，你这个查不是为了我吃两届查，当然不是，为台湾人呢，是为了咱阿伯。我甲你讲，咱即卖要对8%、8.5%到15%，要发展到30%未来啦。因为你那富人会当个重顿。这是好代志，那是要动。你若这个太阳能发电，若无下升到25%以上啦，我讲恁即马咧讲的20%面，甚至无30%以上，未来甲这个世界的碳费、碳权，我甲你讲，这企业界无几个站得住的。我搁甲语重心长甲你讲，过去的8年啊，这碳权的代志。都唔甘的，政府空等，甚至进出来，杀无内场，杀无内场啊！尤其澳门啊，最近美国这个系统，哦，大家手啊种一大堆，你嘛知影，过个啊，哦，去年8月，伫台湾有成立碳权交易中心。迄实在讲诶，迄满死人目啊，足歹看，足漏气啊！我交易无，啊！你讲要打击乌金，清德兄也讲要打击乌金。你敢知影咱诶碳权交易中心心伫倒位？碳费诶收费，咱即卖要进入一个阶段。碳权诶交易中心啊，交易所啦，你毋知影咱台湾有碳权交易所？就即个讲诶，迄个功能拢。好啦，咱有成立呢，咱去年8月国家有成立呢，无功能，我知影，无功能，无功能技术去成立的，我去阿你讲，这雷震拉雷干的庆富案，你知无？你捌听无？哎嘛，甲咱掏空200多亿，这个交易所竟然去成立伫庆富大楼的2楼，啥嘛啥啦？是民进党欠伊足济呢，还是台湾人欠伊足济？一定啊！这你拢爱去查啦。所在甲伊实际运作的，应该是唔是绝对啦吼。当然啦、啊。我都讲碳费、碳权，因为咱即个一个主法还未完成，咱七月初五都要开始搁一个新的阶段。台湾遐尼济所在通去成立，你独独去甲庆富租这个二楼，租金安怎、装修费安怎？迄恁互检察官去查啦，迄含你无关系啦。迄那咧哦。司法长官，我甲你讲的就是安尼嘛。调查一下，甲委员报告。翠安有国家队，嗯，鸡卵有国家队，哦，快筛有国家队。我感觉你新内阁爱有新魄力的手段嘛。嗯，你知影即马各大病院，这输液拢无够嘛？是。谁那你会甲这个输掉换落来？你换落来是正确的。你无换了，我来讲，我炮火就甲你开了。这我完全尊重法务部因的人事的考虑啦，吼，我支持。因为安那，这苏毅会当成立国家队未？你甲一间迄个人本来咧生产，不管这间公司对唔对，伊都违规你甲处罚嘛，处罚变袂当生产嘛。伊的产量遐尼大，哦，你即马阁开3-4倍钱去外口进口。你进口的这间，唔知敢是又阁是另外一间小吃店，我是唔知影啦。吼、哦，
啊，送去进口的，凭啥会当进口？你是不是会当？食药署、食药署呢？派驻人员进驻甲征收这间工厂，伊即马是停业，你咱无爱好做啊嘛，停牌嘛。违反制定的规定的。进入入去，即时恢复生产，伫国家的监控之下，会使安尼手段做袂？我最近拄拄啊，都决定一要加强甲这个公司引起协调，要安怎来改善伊生产的设备？短时间内一定要做出一个手段无？无影响到人公司企业原本的权益之下，用强硬手段去执行解决燃眉之急，这才是做代志的态度啦，院长。啊，搁有吼，你讲电价起价委员会吼，一冬开两摆嘛吼，啊，你是歹势宣布啦，我直接替你宣布，今年都绝对袂搁起电价，恁做恁放心啦吼，这贾良家讲的，毋是德英台院长讲的啦。伊歹势伫遮安尼讲啦，对遐委员无够尊重啦，对不对？我尊重委员。最有感的胶原蛋白生态，即日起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，养颜美容，增强行动力，打造有感每一天。小包装好携带，成分天然零添加，无西药，不含重金属，安心食用。两款包装给你满满胶原蛋白，桃红包装助养颜美容，蓝色包装增强行动力。心动了吗？现在就上快点购，一起健康下单吧。